掘金与快船把季前赛打出了季后赛 G8 的窒息感，中场前差3分的悬念，把对抗强度拉满。两队休赛期的补强在本场比赛也是体现得淋漓尽致，阵容深度更让人惊叹。哈登全场虽6投1中，仅得5分，但首节就送8助拿3分3篮板，尽显组织能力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新援洛佩斯在16分钟里砍15分加3盖帽，攻防两端存在感拉满。掘金新援黄中约翰逊和瓦兰都有不俗表现。尽管快船仍旧不敌掘金，但可怕的是，快船的病床上可是躺着比尔和博格丹2员大将。这场季前赛早已超越本身的意义，更像两队休赛季增长肌肉的比试。期待新赛季两队的对决，兄弟们是如何评价快船 G8 不敌掘金呢？